工作业，段奕馨，工作，哎，谐星。这个角度有点。这个是福利角度。寿星。师姐，你知道今天大家都是来干嘛了吗？给我过生日，结果是来当苦力。就带了开始干。大家都在。这个人，我身后这个人，刚才他就一直在吹气球。你是谁呢 ？AKA 小野兽。今天主要是为了孙杨的生日，要搞得漂漂亮亮、干干净净、整整齐齐。然后他为了给我吹气球，把他的手指甲给弄脏了。进来开始他就在缠这个，这个还在解决。小怪哟，这太难了，你知道吗？我不知道，他这个是铁丝，那还是粗的，然后是铁丝哦，你只要一剪，然后它就会变形的那种。救命！然后这还有一个，这还有个大工，这个大工，高空作业，大工。来，嗨，段不灵，我要干活啊！让我瞅你一眼，段不灵 ，Little Seventeen。嗨 ，Hello everybody， 这里是太近了吧 ？AK 大嘴 ，AK 大嘴李十七 ，AK 大嘴，好漂亮。干扰发型，可以。生日快乐，祝你生日快乐，祝你生日快乐。他那个柱子是巧克力吗？哎，吃啊，好好，拿着。今天生日什么感觉？我第一次过这么多人给我过生日，真的第一次。然后几岁了？刚才你们18岁吧。你们刚才给我唱生日歌的时候，其实想哭了，然后再想想。哎，这上面是什么？这里是表情包有了。谁的？这是谁呀？啊，要来点仪式感。哎，那你吃的草莓真假啊？啊？我现在已经把所有收拾好了，然后我来让你们看一下我行李箱里都有什么东西。衣服就真的啊，很多很多衣服，因为我既要去玩，然后也要给你们拍一些 vlog 啊，还有就是照片之类的。然后这两坨是饰品，然后这个也是饰品，就丝带呀、之类的。然后这是鞋，还有这边就是吹风机呀、面膜呀，然后什么。就是化妆品之类的，然后反正就是这么大一箱，大概30寸的箱子吧，反正还蛮多的。这箱子真的好沉好沉。然后给你们看一下我今天的穿搭，然后会配这个包包，类似于这样子，还蛮。简洁简约的，我特别爱搭一些小配饰之类的。这个短袖我觉得还蛮好看的，还不错。然后我现在就准备好全副武装，就去找我的爸爸妈妈了。就是半天，对不对？我现在跟我家里人正在往我们要去的地方赶。有违规占车道拍照。我现在到了，但是就是这边天气有下雨。我本来想玩这个，哎呀妈！我本来想玩这个，结果太湿了，所以我只能这样玩。然后这个花是真花，就是屋里我就不给你们看了，因为我爸爸妈妈在里面。
后这个花还挺好闻的，就是蚊子太多了。反正就是我现在住的这个地方堪称完美，就非常的好。然后呢就是反正马上先去吃饭吧，他们先给我过一个农历的生日，然后今天就先休息，明天我们会去海边吧，等下过生日再说吧。这个出镜的指甲是我姐啊，耐绳。你们有那种就家里带五彩绳的习惯吗？五彩绳就自己搓的五彩绳，五个颜色的绳子搓到一块，它有五条线，黄色、绿色、红色、蓝色，还有啥色？粉色，五条线。非常谢谢我的爸爸妈妈一块来跟我过生日，还有我的姐姐。这个仙女棒就是燃完的时候我就开始吹蜡烛了，好，开始吹蜡烛了。哎呀，好了，你们说一声生日快乐吧。生日快乐。是不是挺好看的？给你妈妈，你拿手接一下。谢谢。爸，爸爸，爸爸。最后给你们分一块吧，然后剩下的就全是我的了。哎呀，今年的生日过得非常的开心，因为我过了好几次生日。对，然后谢谢你们的陪伴，我们要开始吃大餐了。